这摆参与梅合的18间咖啡庄园，拢是经过市府把关，取得无毒认证标章，调向精品，甚至已经摕下冠军等级的东山咖啡。所以虽然是第一摆办理梅合，不过吸引超过60间咖啡业者来报名试饮，甚至敢若片味都已经落单。之前都有拿冠军、台南冠军的记录，所以就是他们家种植的品质本身就还不错。然后就是今天喝到，我觉得它的甜感很高，然后就是它还有带一点点花香，我就觉得非常的喜欢。咖啡业者踊跃参与，嘛希望建立未来长期合作的管道。其中专美戏院负责人嘛是赤坎澎湃商船发展协会理事长吴俊成嘛来交流，希望将在地咖啡引进戏院甲商船。我们那边也有很多庙宇啊，我在花想也可以发展一个咖啡道啊。比如说在24个节气，在庙前面喝咖啡品尝啊，还是之类的活动啊。透过这样的机会很多买家跟我们买很多消费者在很多地方可以喝到创造三赢共赢的局面啊。这场梅合会成功将东山咖啡进到市区，根据了解，100公斤的青豆伫1点钟内就将近卖完。除了对咖啡农的肯定，服业者的选择增加，毛民众会当品尝在地好咖啡，创造三赢。今日新闻，阮是何乔邦采访报道。